陆景年，没想到我们还能结婚，住到了一起。 这是我们新婚夜晚，却没想到昨晚的一点点酒。乔安好，乔安好，没想到你还有趁人之危之本事。趁我喝醉的时候，乔安好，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跟我说的第一句话。 就是让我别碰你，不转了念头，迫不及待的想要爬上我的床。乔安好，你这是在跟我玩潜规则？你想跟我玩，那好，我就玩死你！我爱你，陆景年。